要不我去车上等你吧。 那个，我东西忘了拿，你要去哪儿啊？怎么，钱还没收到吗？钱？哦，你要走了呀？对啊，是该走了。怎么，舍不得我？没有，确实该走了。那个，东西不用拿吗？ 东西你帮我收拾一下吧，回头我过来拿。不用了，你给我个地址，到时候寄给你就好了。你就那么不想看见我吗？也是，不用了，毕竟大家以后都不是一路人，说那么多又有什么用呢？对，你说的没错。 毕竟你以后是大明星了嘛，跟我这样的人说多了，确实没什么意思。你放心，我以后绝对不会跟人说你住在这里的事情，以后也不会纠缠你的。大家就井水不犯河水，以后就算遇到了，也就装作不认识吧。行，就按你说的。 爱奇艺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